寒潮来袭，大风降温，广大中老年朋友们一定要注意躲开冬天很常见的一个死亡时间点。一个视频给大家提个醒，这个细节就是我们中的有些人，尤其是中老年人，要特别注意，避免大早晨起来外出去做晨练。这么说的主要原因在于，秋冬季节气温降低，早晨户外气温更低。寒冷可以让我们的血管收缩，血压进一步升高，而这个时候中老年人在这种寒冷环境中进行体育锻炼，就会诱发或者加重清晨高血压的发生，而严重的清晨高血压又可以诱发心梗、脑梗、脑出血的发生。这也是为什么医学界把冬天的早晨这个时间段比喻成死亡时间点的重要原因所在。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办呢？我建议有清晨，也就是早晨高血压现象的中老年人，改变体育锻炼的时间，可以根据自身情况换到气温较高的中午或者下午进行锻炼。这真的有助于降低清晨高血压对我们身体的伤害，尤其是避免中老年人高血压患者血压剧烈的波动。这就是今天张大夫想告诉大家的，希望这点知识对大家有用，大家喜欢也可以点关注、点收藏，咱们后面听更多。有一个症状高度提示糖尿病，今天我就遇到这样一个病人，一起听。小伙子，你给我说说，你敢一饿了就抓心挠肝的那种参显低血糖的感觉？特别是虚的，好的都感觉浑身没劲儿啊，浑身都好想吃饭，出稀饭，就特别想吃饭，对，一吃饭又吃特别多，对，那是一个低血糖的症状。这个呢，就是糖尿病的前兆症状，或者说糖尿病的前期症状。实质上，好多有这症状的人都不能叫前期症状，它就是糖尿病了。这是一个胰岛素抵抗的症状，就提示糖尿病。好多人总是沾沾自喜，说看你们都高血糖，我老低血糖，他觉得他很有优势。实质上反复的这种低血糖就提示你存在胰岛素抵抗，高度考虑糖尿病。你空腹血糖 5.5 看不出来糖尿病，但是餐后1小时血糖11点多，2小时血糖11点多，你做 OGTT 实验之后提示你就是2型糖尿病，你就得用药。所以说呢，我们平时体检，我老是说不容易发现你这种糖尿病，但是发现了必须好好治。简单讲，如果你反复发生餐前的低血糖，这有可能提示你已经存在糖尿病。这时候如果想明确诊断，不能单单靠测一个空腹血糖，那有可能看不出来，可以查糖化血红蛋白或者喝糖水的 OGTT 实验，要看你的餐后1小时和餐后2小时血糖。一般来说，餐后1小时血糖超过 8.6 算是升高，超过 11.6 可以考虑糖尿病，餐后2小时血糖超过 7.8 算是升高，超过11可以考虑糖尿病。糖化血红蛋白超过6算是升高，超过 6.5 可以考虑糖尿病。希望更多有这种低血糖反应的人重视起来，要进一步筛查，看看自己真实的血糖水平。最近我会讲更多这方面的健康知识，大家愿意听的点关注，咱们后面听更多。